流感加降温一起袭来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喉咙干、咳嗽、容易累，别担心，来一杯真元清润分子精华就对了。它用金银花、蒲公英、鱼腥草、藿香、薄荷、甘草、罗汉果等药食同源的原材调配而成，可以清热、润喉、止咳、化痰、祛湿、健脾，对咽炎、喉咙痛、上火口气都有明显帮助。喝起来清凉甘甜，不刺激，用温水一冲，喉咙马上就舒服很多。换季时每天一杯，坚持几天，咳嗽弹簧、喉咙不适也会慢慢改善。真元清润分子精华是换季最温和、最安心的日常防护，四季都能喝，全家都适合。